应该能看出来我是一个东北人，对吧？是一个典型的东北壮汉。笑吧，习惯了。上初中的时候我就发现同学都比我高，那个时候我特别着急，但是我爸就安慰我，儿子，有人先长有人后长，你肯定遗传爸爸了，那我不用着急了。你当然不用急了，咱们家先长，你都到头了你还急什么。后来我追一个女孩，我跟她表白，我说我喜欢你，你就是我要找的白雪公主。她深情地看着我，王冕，你还是踏踏实实的找你的六个小同伴吧。所以说面对这种生活，我总是平白无故的难过起来。参加篮球比赛，脑袋总磕人家膝盖，班里的位置总是前两排，不是没有想过，可能是我缺钙。我说因为遗传，我爸他还想抵赖。昨天晚上彩排，王冕呢？导演我在，多补补钙，多吃蔬菜，成长快乐我吃起来，脑白金我一盒盒的开，多补补钙，多吃蔬菜。为什么总追高个女孩？不为别的，为了下一代。上学的时候天天大扫除。大扫除特别烦，你知道吗？老师给我们分配任务，大壮你那个抬水啊，大个你扫地，王冕你跟你同桌擦灯管。老师我俩这个不太，罗一块擦。虽然曾经有过对身高的无奈，合影站成一排，我都偷偷踮起脚来，当着我的女孩起开。萝卜白菜各有所爱，一米八的 Rock 他没我帅，一米七的王冕他挺可爱，不再不盖，来矮的站起来。矮的都没来，只有自己为自己喝彩，增高些点儿，从今以后拜拜。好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冕。大家好，我是 CY。我们是东东组合。因为我来自东北，我来自广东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首歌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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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高二三班的一个早上，班里转来了一个姑娘，哇，她好好看哦，眼睛好大，比我还大。一直都盯着你的方向，盯到我心里小鹿乱撞。你站在你妈的身边不敢说话，而你妈是我的丈母娘。是我的丈母娘，不是，是我的。我起码还会弹吉他，你会啥？我打听过了，他一定会喜欢我的。为什么呀？我听说他喜欢小动物，所以呢？正好我是一匹来自北方的狼。那我也喜欢小动物。有吗？
我经常用它们煲养生汤。为了吸引你的注意力，我真的做了很多事。我也是。可是你看不到我，你也看不到我。我把 QQ 昵称改成你的名字，签名也改成你最爱的歌词。我把 QQ 秀设计成你的样子，于是你注意到了我，还举报我是冒充你的骗子。所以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。那天放学，你路过操场，我想大力射门吸引你的目光，就算门将也无法阻挡，球砸到你脑震荡。当当当，希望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。听说你喜欢上一个男生，我还照着他的样子把头烫，可是你心里却只有他。谁啊？郭德纲的搭档。所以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。那天放学，你又路过操场，我想百米冲刺吸引你的目光，我没有失误，你也没有受伤，只是我跑得太快了，快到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。站在毕业典礼的礼堂，明天过后就要天各一方，我决定今天一定要向你表白，可你的位置却空荡荡。哎，小芳呢？你不知道吗？他进医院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他复发脑震荡。你看不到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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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到我。十年后的同学聚会，你还那么漂亮，你已经成为了新娘，可我们都不是新郎。酒喝多了，你靠过来悄悄地对我讲，你说其实那些年你做的所有事情我都知道，你偷偷放在我抽屉的千纸鹤我还留着，每天上课你会悄悄在我桌上放一杯奶茶，我还记得你当时有个外号叫水手，对吧？有时候我经常在想，如果当时你能主动一点过来跟我表白的话，算了，都过去了。小芳，等一下，有句话我一定要对你讲。那都不是我，你说的也不是我，你根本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，不到我。谢谢。我本来以为自己已经收工了，我也是。甚至买好了回老家的动车，节目组说慢着，你还有一个活儿，节目收尾再写一首歌。连续创作三个月我受够了，熬夜写稿熬得我都快吐了。艺术加工嘛，夸张一下，夸张一下。写完又被淘汰，我真的累了，生活里的素材全都掏空了。我觉得咱们俩得为下一期节目开始做准备了。对对，我要丰富一下我们的生活，积累一下素材才能写段子，对吧？你有什么计划呢？所以我决定明天去小辉的车间上班，但忽然去医院只只小船，跟着庞博逛逛动物园，去上卡姆台的表演班。大家都学会了吗？上面锤啊，锤就没锤，对，锤，对，哎，对。我还要学习播扬，见到人就
有大汗。我是真的真的很不错。和斯文回家陪程璐吃软饭。文文见过怎么讨好老板，才能每期都讲谐音梗，还不丢饭碗。大家可能注意到了，有几个很重要的名字，我们刚刚都没有提到。但其实每一期呢，他们都陪在我们身边，支持我们。所以在这里要跟他们说一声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老村长酒重新定义了年轻。湖水的罂粟透明质酸小白瓶，刷牙就用高露洁三六零，蓝和绵羊奶粉好贴心。宝宝去火小葵花露再来一瓶，东风风神一炫汽车智能有型，什么下一季再继续合作行不行？行行行行行行行。最后还有些话想说给大家听。我知道生活和你总在互相拉扯，就放肆潇洒承担了苦涩。那些烦恼你以为过不去的，其实都能一笑而过。谢谢你的笑声从不吝啬，听我诉说着喜怒哀乐。冠军应该是 CY 和我，可惜画面定格在此刻。下一期再见了，下期再见，下期再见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汪勉。然后这一年呢，一直在努力的让自己音乐变得更专业，往音乐圈靠。我就发现那些专业的歌手啊，他们在唱歌之前啊，不会直接 cue 歌名，而会说很长一段话，然后把名字放在最后。就比如说，之前看五月天的演唱会，阿信就说：“他说我知道，很多人在工作以后，逐渐被生活磨平了棱角，撞得头破血流。”但我希望无论你在哪，你在做什么，都可以保留心中那最后一份倔强。全场就哇，太爽了。所以今天我也会用这种方式 Q 我的歌名，把名字放在最后。你这一生会碰到很多人，也会爱很多人，但只有一个是你的最爱，只有那个女孩啊，你才想跟她走完一生，她就是我爱的女孩。但后来她妈不同意，过了过了，收一下，我爱的女孩送给各位，谢谢谢谢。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跟我一样，就是可能谈过很多段恋爱，然后发现你喜欢的都是同一个类型。唉，一定是上天对我的捉弄，我怎么想也想不通，为什么每段经历都如此的相同。我爱的每个女生她都有老公，你说她常年在外面工作，你说她外面的女人很多，她经常把你冷落，也不关注你微博。不，老公谁啊？你说我的老公就是王一博。王一博跟我差距，那不都姓王吗？你了解他的所有行踪，截图他的一举一动，你反复刷着他的每段吻戏，激动地问候女主的祖宗。你说他有你最爱的笑容，你说他破音都让你心动。
你说你一生挚爱就是王一博，还有肖战、李现、邓伦、王思聪。一定是上天对我的捉弄，我怎么想也想不通。这次我喜欢的女孩，她说她没有老公，她说但是我有个儿子，她的儿子吴磊刚读完高中。你说她常年在外面奔波，你说她外面的妈妈很多，你说你从不吃醋，你儿子还有三个，为了安全我就不 Q 名了。他们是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。你陪着他们度过懵懂，你们一起走过春夏秋冬，你说你看着他们逐渐成熟很感动。儿子，你可终于长大了，以后你就是我老公。你总说他真的很优秀，你会一直陪在他的左右，你发誓你会不离不弃一生守候，直到他公布恋情上了热搜。你为他控评，为他战斗，谁都不能批评你的爱豆，你从来不怕出头攻击其他网友，反正结果都是他来承受，他代言被撤一夜两透，梁静文是被谁搞臭？可能是被你搞臭。没想到真的会有奇迹，遇到了不追星的你，你是我喜欢的女孩，我为你着了迷。我好想娶你回家做我的老婆，你说好不好呀？心缘结衣。好，谢谢。到主题赛了是吧？保持联系，保持距离，听起来就很像是我跟这帮同事之间的关系啊。就这帮演员，你说熟悉吗？好像也没那么熟悉。就哪怕我已经工作三年了，前两天因为出差 ，Rock 跟我说：“哎，王冕，帮我把机票一起订了。”我说：“行，没问题。”Rock， 你叫啥？Rock， 你叫啥？我从来没见他讲过。所以我生活中真的很害怕与那些不熟的同事独处，因为根本没话说。就我们公司啊，效果文化在25楼，就两个人坐电梯。你能跟他说的话最多撑到2楼半。哎，来了，哎，来了，3楼，4楼，我先下了。所以我相信你们肯定跟我一样，就是有的时候为了回避这种尴尬，你碰到这种同事你就会主动绕开走。今天这首歌讲的就是你和他的关系。有的时候你为了躲开他，你变得神经兮兮。他下班站了半个小时等他的车来，淋着雨一动不动原地等待，终于他上车离开便利店的门外，你才敢从便利店里面出来。今天你们在公司聊了个痛快，一见面嗨嗨拜拜，今天对他嗨了6次让你非常不嗨，你好庆幸他刚才没有进来避雨呀、啊、因为他也看到里面有你在。这就是你们的关系，总是相互回避，没有共同话题。昨天上班他走进你那部电梯，你赶紧掏出没有信号的手机。唯一次你们相处没有压力，是上次拼车回家全程10几公里，
你总会想起那段开心的回忆，因为他一上车就睡了过去。他也很开心，我演成这样他都能信。你很怕上厕所和他相遇，因为迎面走来总得寒暄几句，偏偏每次你翻来覆去只会问出那个明知故问的问题。嘿，老王，上厕所啊。嘿，张哥，你上厕所啊。哟 David WC 啊，你上厕所吗？你上厕所吗？赶上高峰期了，出来有点早了。你上厕所吗？还得问几遍呐、啊？怎么排队的人那么多？原来是我走错厕所了。有时候你上完厕所正准备离开，突然他打着电话走了进来。40分钟之后，终于听到他说拜拜。你想站起来却站不起来。你总是尽可能回避和他的交谈，偏偏回家坐地铁赶上同一班。那天你绞尽脑汁和他聊了5站。哎，我到家了，下了，走了。等他离开回头再等下一班。这就是你和同事的关系，如果谁离了职还是会发条消息，说出自己都不会相信的那句，以后没事一定和你常联系。本来你们之间的关系就会一直这样继续陌生下去，偏偏昨天却发生奇迹，你们变得亲密，有了共同话题。就因为你发了条朋友圈，却一不小心忘了把它屏蔽。突然他给你发了消息，说他特别赞同你，你们就变成了好朋友。就因为你发了那条，我老板脑子真的有问题。好，谢谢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冕。你好，你好。我最近一直在反思我自己，就我比较理解建国，我也特别喜欢逃避。就是有的时候啊，我做一件事情，不是因为我真的想做这件事儿，而是因为我想逃避另外一件我不想做的事儿。我这一生都是这么过的。清晨的阳光照进我心里，呼吸着雨后的空气，他拿着一个公文包对着我说了声谢谢你，因为我刚才毫不犹豫把唯一的共享单车让给他骑。他看着我说，哎，你好熟悉，昨天让车给我的好像也是你。对，因为我不想上班，我不想上班，我不想去公司改 PPT。 大哥你别磨叽，你赶紧骑，明天后天都让给你。进来，让音乐能顶上去。起来，给灯了。音乐赶紧顶上去。转眼来到晚上10点半，我主动留下来再加班。我开心的坐着 PTT， 保洁阿姨都有点着急。她说：“小伙子怎么这么努力？”因为我不想回家陪女朋友，陪她看脑残的偶像剧。阿姨，我宁愿陪着你。阿姨，一会儿我送你回去。完了，我被淘汰了。上周我见了女朋友的爸妈，第一次见面我不能搞砸，我带他们去了最好的川菜馆，因为听说他们不能吃辣。我不想结婚，我
不想结婚，我不想这么快就安静下来。服务员，加盘菜，辣子鸡，不要子鸡。我一直在告诉我自己，世上无难事，只要会逃避。昨天我妈给我打电话，说我爸来上海看我了，让我去车站接接他，不想去，没借口，没办法。我问我爸，你几点到啊？我爸说他没来上海啊，他只是不想在家陪我妈，不想再听我妈唠叨了。他说他就住在朋友家打麻将呢，挂了。我一直在想办法逃避，还为此付出很大的努力，包括今天上台我都有很大的压力。我特别害怕我自己把吉他弹错音，所以我早上特意去了趟录音棚。我不想弹吉他，我害怕弹错音，咱们大张伟和李云迪，我玩什么乐器？啊，我又开心又难受。生活就是有很多问题让你下意识的想逃避，哪怕只是暂时的想办法不面对去逃避。昨天我反省我自己，对着镜子站在厕所里，我不停地告诉我自己要改变，去面对，别逃避。我把自己关在厕所里，就看不见屋里的垃圾，我不想下楼倒垃圾。好，谢谢。嗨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冕，你们好，你们好。聊遗憾是吧？哎，其实每个人生都有点遗憾。我刚看到这个选题的时候，跟我妈聊了一下，我妈说她这辈子最大的遗憾就是生我生的有点早。就是如果我能晚出生几年，他就能给我提供更好的生活。因为我刚出生的时候，市场上还没有来自新西兰营养满满的蓝河绵羊奶粉，天然乳干是牛奶的 1.5 倍，我早喝着不至于这么矮。好了，聊正事了啊，今天主题是遗憾。哎，其实人生中很多遗憾，就是因为你做了一个错误的选择，然后你会为此难过后悔很久很久。如果可以重新来过，你会怎么选？如果可以让你重新来过，你会怎么选择？你还会嫁给他吗？还会背井离乡吗？这一生最让你后悔的是哪一个选择？如果你问我，那我就会说，我昨天我就不该去那家理发店，我就不该去那家理发店，我就不该去那家理发店，他们毁了一个美少年。我就不该去冒这个险，就因为新店酬宾便宜点，是不是人生就无法避免碰上几个错误的理发店？
当然人生中还有很多更值得我遗憾的事儿。如果可以让你重新来过，你会怎么选择？你还会错过他吗？还会选择放手吗？如果我当时有挽留我的前女友，亲爱的别走好吗？我们就不会分手了。但他现在也会离开我，因为我昨天去了那家理发店，我就不该去那家理发店，我只做了一句短一点，他就推掉了我的美人尖。他还有脸让我办会员，让我下次再来找他见。我前女友昨天约我见面，我都说相见不如怀念。如果可以让你重新来过，你会怎么选择？还会坚持这份工作吗？哪怕有人质疑你，你会不会剪头发？你是否也感到后悔过，把爱好变成工作？是不是小时候给奶奶梳头，奶奶夸你梳得真不错？我现在真的不想做脱口秀了，我想去你们店做发型总监，我就有权利开除店员。你猜猜我想开除哪个店员？他远在天边近在眼前。不知我不该来这家理发店，你也不该来这家理发店。人生总是有很多让你后悔的选择，眼泪流干了也回不去了，头发总归有一天还是会长回来的，有些遗憾却是一辈子的。你说你如果没坚持梦想，不会负债累累，如今还在漂泊。你说你应该多陪陪父母的，你说你后悔离开家了。你说你，我说大哥你快别说了，你激动的手都抖了。我就不该跟你发誓聊天，我就不该跟你发誓聊天，我只问了一句你干了几年，他就一边痛哭一边给我剪。好，谢谢。一路唱着歌就到决赛了哈。今天主题聊的是起点跟终点，是吧？我脑海中浮现了很多人，我觉得人这一生就是要跟不同的人相遇然后别离，所以今天这首歌我想送给我生命中曾经出现过的这些人。好，谢谢。多希望我是你的男朋友，就会陪在你左右，你负责美丽温柔，脏活累活我承受。可惜我现在并不是你的男朋友，只能眼睁睁看你一个人把五个行李搬下八楼。谁让你昨天跟我分了手，我已经变成你的前男友。你的生活我现在不方便插手，你自己上楼打车自己走，不打扰是我的温柔。是所有的分别时刻都要体面的，他都对你不好了，干嘛还要对他客气呢？多希望我还是你的学员，经常给你送礼物，你有事没事喊我一声哎废物。可惜我今天毕业了，一切要结束，
还记得你之前跟我说我能及格，猪都能上树。可教练，我拿到驾照了，猪不仅能上树，还能上高速。我再给你来个倒车入库，压线了难受不？以前我不敢顶撞，现在顶撞你可扛不住。我希望我们还是好兄弟，能一起喝啤酒。每次我们一起踢足球，你总能突破我的防守。可惜我们现在并不是从前的好朋友，因为你不仅抢了我的球，还抢了我的女朋友。你女朋友正在把行李搬下八楼。还不敢露头，我才知道我们的共同爱好不只是啤酒和足球。你们的生活我现在不方便插手，他自己下楼自己打车走，不打扰是我的温柔，我这该死的温柔。不是所有的分别都是体面的，他都对你不好了，干嘛还要对他客气呢？多希望我还是你的租客，今天我却要搬走了。说好了三年不涨房租的，你却说穷鬼那就别住了。我一个人把行李搬下八楼，正好碰上来看房的。我说你是来看803吗？那我不知该不该说。我听说了很多都市传说，这房子挺邪门的。我听之前的租客说，他住进去就倒霉了，他先丢了女朋友，踢球被人抢球了，最离谱的是他那天他倒车入库压线了。算了，就当我没说，住不住你自己选择，不打扰是我的温柔，我这该死的温柔。不是所有分别的时刻都要体面的，他都对你不好了，干嘛还要对他客气呢？这世界已痛吻你，你不要报之以歌。这世界已痛吻你，你扇他巴掌啊！谢谢。这是我在这期节目最后唱的一首歌了，然后我从来没有在这个舞台上唱过什么走心的歌曲，都很燥嘛。然后今天最后我希望能给大家分享一个小男孩的故事，全在歌里了，好吧。老师，音乐。好的。1994年，他生在东北的小城市，他长相很普通，命运很平凡。他考上了普通的大学，学着普通的专业，他用吉他唱着不一样的音乐。2017年，他参加了一档综艺，然后他的命运发生了转机，他收获了很多粉丝，粉丝都说我爱你爱你毛不易。为什么那年我参加了脱口秀大会，他却选对了综艺？我恨你我恨你毛不易。
为什么咱们两个人一个在天，一个在静安区？那个东北的男孩，他其实也很幸运，能够带给人欢笑，能够做喜剧。他在脱口秀大会收获了很多粉丝，他的风格与众不同，饱受争议。喜欢他的人都说：“我爱你，我爱你，王建国。”我怎么就没想到谐音梗能那么火？我恨你，我恨你，王建国。为什么咱们两个人一个在天，一个一米七？很多人都说我不能离开吉他，说我离开吉他就不搞笑了。我现在就要离开吉他，我好像真不搞笑了，还是抱上吧。妈妈妈妈，我不想做喜剧啦，你看沈腾徐峥全都过劳肥了。爸爸爸爸，我对你没什么说的，我只是提了你老婆，顺便提下你吧。我的爸爸妈妈他们年纪都大了，其实也没那么大，我只是煽情一下。别给我冠军，我不想拿，因为我今天没背包，奖杯不好拿。结束了，我的朋友啊，大家都在身边，结局就是好的。结束了，我的朋友啊，就算提前到了终点，还能再次出发。我的朋友，再去喝杯酒吧。谢谢。一定是上天对你的捉弄，你怎么想也想不透。为什么比赛结束我还要多唱一首？很抱歉，最多耽误大家几分钟。老板发话，没办法。第三季终于来到了剧中，你看看林校园什么阵容？除了老面孔，又来了沈腾，还有徐峥。哎，你就说这个阵容啊。李诞，你就该下去当普通观众。林校园总是欲擒故纵，还能标准让人头痛，感觉好像故意要把我们选手捉弄。别问，一问就是大局为重，大局观是非常重要。这一季赛制逼我们争斗，观众看完气到发抖，以为以残酷淘汰实在不能接受。博洋没有退赛，却早早去旅游。明天我就去买随心飞。这期节目创作真的太折磨，想学杨笠敲门代替创作。脱口秀敲门人，敲开门一看，里面居然是王建国。单身的程璐又突然路过。你们不用同情每一个离婚的人。这期节目 CP 真的太多，我怎么想也想不通。你说说杨笠和 Rock， 我勉强还能接受，但是呼兰和周奇墨，是男人你就站出来。呼兰，没问题，我还是回去可我的血亲王建国。
个小破节目越做越成功，其实还是要多感谢观众。希望明年迎来第四季结束的时候，我们还在片尾曲里重逢，期待我们下次的重逢。 The show must go on、yeah! 我们下一季再见。下班了，下班了，朋友们，下班了，拜拜拜拜，下班了，下班了。嗨，大家好，王冕。报应啊，以为我接不住那一天，这太狠了，我根本没有想怎么吐槽别人，我只想怎么拉票了。算了，咱们直接来吧。朋友们，我知道你们现在肯定很纠结，对不对？每个队都有自己喜欢的演员，很害怕他们走了之后以后就再也看不到了。不用害怕，把票投给我们队，喜欢谁我跟你演不就完了吗？不同的风格实在让你很难去取舍，投给我们准没错，其他的就交给我。你喜欢胡兰，不是非要把他留下来，就算他被淘汰，只要有我在。不就这么演吗？像这么跟你演呗，投票啊，投票啊。留个傻子。你喜欢易立竞，不是非要把他留下来，你喜欢提问的风格我也能来。你们真的喜欢我吗？你喜欢我吗？喜欢。男朋友知道吗？你喜欢大张伟，我也能说话特别快，让你听不清楚反应不过来。大张伟，大张伟，大张伟，你要不要，你们要刷快快快，胡乱胡乱刷快吗？刚才是有人叫我吗？切不切算了，都圆规着转。你喜欢我们队的杨昂利，那你投票啊。就算你喜欢的人我们没请来，只要有我在，他也能在这个舞台来。哎，你们喜欢沈腾吗？喜欢。哎呀妈呀，那你没请我呀。给王冕投吧。你投票啊。刚才易立竞老师还说什么，说他们走了之后雪国列车就看不到了，是不是？不是，这么旧的 CP 你们看了干嘛？你们不想看点新的吗？想。杨丽，你快下来吧，你为了赢脸都不要了，你快下来。总之我们队很期待收获大家的爱。好，谢谢。来吐槽下王冕，身高长得非常的简约，本来就不高，非站上个台阶，以为大家看不见。这就是爱，这就是爱。那么爱你为什么？王冕回答：因为爱，所以爱，死了都要爱。王冕要活下去呀，这是爱的代价。这个真碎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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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好，我是哒哒哒哒大张伟的嘴。我特别的欠，特别烦人，我翻来覆去特别碎。
爱就一个字，你说了很多次，无论哪儿你都能听到我的碎嘴。看窗外的大张伟在电线杆上多嘴，哎你瞧，池塘边的榕树上大张伟声声地叫着夏天。哇，大老师最喜欢的歌啊是突然很想你，因为他的嘴怕空气突然安静。大老师你太聒噪了，能不能安静一点？哎呀，可我控制不了我自己啊。你控制不了自己，我给你介绍管药好不好？什么药？一粒净，只吃一粒就安静，吃完就变一粒净。什么？是说吃完一粒就安静，你已经变成一粒净了，对吗？当然，我现在就是一粒净。怪不得现在你严肃的容貌如此的僵硬，简直就是僵硬容啊！哇。好的，等一下，那么既然我们的伊丽静老师已经到现场了，现在我要献上她一首歌，大家看好了，来。开心的伊丽静是这样，高兴的伊丽静也是这样，中奖的伊丽静，热恋的伊丽静，你也想拥有这样的表情，拿起电话赶快预定。你们是否一样像他一样遇事波澜不清，没有任何感情？那就赶快订购一粒镜吧。一粒就安静。一粒镜。啥子奶奶？我们都用一粒镜。小刚老师也可以支持你的脾气好吗？爆脾气，好嘞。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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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想咨询一下哦。你要咨询什么？就你这个药，它可以治疗油腻的表情吗？我是汪大东哦。你讲话很机车呢。啊？你为什么要刺他？你不是因为油腻又翻红了吗？你应该感谢他，感恩的心，感谢油腻。我想跟我的粉丝说，我跟你说，我是绝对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可知一生有你，我都陪在你身边。其实生活中啊，处处都离不开我汪大东哦。没有错。生活要想变轻松，处处离不开大东。炒菜要想倍香浓，锅里必须放大东。汽车一路向前冲，九二大东来一声。素描直接变油画，因为模特是大东。购物要想多省钱，快找客户要大东。哎，我问一下哦，我多买几个可以给我大东吗？什么意思呀？因为他包邮，包邮，包邮。那么本店多买几盒可以大东哦。这里再插播一条广告，海天火锅艾特米火锅底料，随时随地吃遍世界风味，新疆番茄和川渝牛油，哎，两个席也大东哦。哦，那么咱们油腻半天了，哎，现在稍微走点心，我们来给各位，真的太闹了，是不是？太吵了，太吵了。我们给各位走点心好吗？来来，背上吉他吧，好吧，背上我们的吉他好吗？这是最新研制的隐形吉他，走点心。走走心。在我爸爸的眼里，我聪明又伶俐；在妈妈的眼里，我永远是第一；在大家的眼里，我们特别的帅气；但在杨洋的眼里，我们就是
垃圾。我很普通，但我很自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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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很自信。杨丽，听到没有？这就是男性的呼声。我就不理解为啥没有人跟他还说他。你这蛋壳，蛋壳在想什么？看，见证一下真正的 diss 好不好？说上来一段真正的 diss。硬，杨丽，听好了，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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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杨丽，你说男人我怎么会遗忘？今天我要用说唱让你绝望，接下来就让你感受我的能量。嗯嗯嗯。我上，凭什么我上？杨丽，我不怕你，你别太嚣张。我早就准备好了大招，张飞队长，我的大招就是身边这位武大郎啊！大张伟，你真软弱，杨丽到底有什么好怕的？今天就把杨丽说过的话好好过过，给他过过，给他过过。你说的是杨过？没错，那我们聊一下李若彤吧。姑姑，好久不见，你还记得过儿吗？今天过儿要给你弹吉他，但是过儿只有一只手，该怎么弹呢？没关系，两个过儿就有办法。姑姑，你还记得那首歌吗？啊哎呀妈呀，这还是姑姑吗？肌肉练得那么大，我看着只害怕。哎呀妈呀，听说你还单身吗？接受姐弟恋吗？我有个朋友就是吧。哎呀妈呀，这还是姑姑吗？这当然是姑姑了，除了姑姑还演过啥？哎呀妈呀，我的吐槽不断了，非常感谢大家。最后还有一句话，姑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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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姑我是王冕。哎，他们就都开始唱歌了、啊、就是你看这个吐槽大会被我俩已经搅和成什么样了。对，我觉得最终这个颁名次的有可能是洪涛老师说出来啊。所有人全唱歌了，没劲了，都玩过了，这总决赛了，正经演一次好不好？咱俩今天就这一次，我们两个绝对不唱歌。
老师，哎，我发现刚才就是所有人都很嗨，都燥起来了，是吧？对。但是唯独丁太升老师他在那儿，哎，看，啊，纹丝不动，纹丝不动，人家是专业乐评毒舌啊，想让他动起来，只能用一种音乐。哎，哎，放人怎么拿筐啊？哎，你拿个笛子干嘛呀？那毒舌动起来啊！太升毒舌舞。狂放起舞，根本不是乐评，没有瑕疵，停不下来呀、啊！停不下来，你听爸爸的歌啊！哟，穿我的新衣，我的新衣，空洞，无聊，造作，僵硬，麒麟被抛弃，没了了，有我。你感觉杨德杨老师笑那么开心，就仿佛已然忘记了今天。就压根没有请来郭麒麟做他的助演。对，你忘了前两天你给郭麒麟打电话，我听说人家是怎么拒绝他的吗？我听说阎鹤江老师还特意为郭麒麟写了首歌，叫做《麒麟去哪儿》。麒麟，你会唱小星星吗？不会呀，但我会接活呀。哎，我这儿正好有个活，你帮我当助演好不好？不去不去就不去，我太红了，你根本请不起。你有跑调啊？我当然有跑调了。啊，麒麟你快回来呀！啊，麒麟你要去哪儿啊？麒麟，麒麟你要去哪儿啊？缺德了，我怎么踹？我不去。麒麟，麒麟，你要去哪里呀？我能够去的地方可多啦。哦，真的吗？拍戏、综艺全都不带你、我留在小虎当编剧。哎，哥强，那个破地方不能留啊！我还是会回来找你的。我唱首歌哄你开心好不好？你要唱歌啊？好啊。别气，别气，别生气。麒麟，你又跑调了哦！来活了，我当然要跑调了。啊，你跑调了。我是真可爱。欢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你说我们能用这个形式成团继续为大家带来欢乐吗？但如果今天你不是投票第一名，怎么配得上跟我这个冠军一起玩啊？我懂了，李冕，谢谢你的提醒。从现在起，我叫李伟。我知道，在这一季，有些人觉得我在瞎胡闹，但是我只想给大家带来最单纯的快乐。那么，这种最单纯的快乐，就像我们小的时候一起坐旋转木马一样。这舞台剧你不懂。哎，大老师，咱俩都骑上了最心爱的琴，要不然唱一首齐秦的歌吧。太无聊了，要了命。想问飘你在哪里，请看看你的投票器，现在摁下去，马上摁下去，摁下去舒服，就像在做足底。他没摁投票器，反正咱俩也不着急。摁呢？摁了吗？摁了吗？有人没摁吗？摁了，都摁了，都摁了，是不是？摁了，摁了。好，那咱们来吧。我就谢谢你，我就谢谢你，谢谢你。
强啊，专业歌手吧，你知道？因为唱歌气质是啊，兄弟，我还能接着唱，你听。哎呦，真强！同场的兄弟啊，专业歌手就是不一样。现在好。哎呀，行了，唱半天干嘛呢？是不是？我们最终啊，只想跟大家说一句，我爱你。